我好车长，左边方向急刹车，车手，给我转脚急刹车。抬脚确定开道线，好。我好车长不发火。他刚刚说什么？不发火，就是不发火啊。使用手动要转到2道试试，不发火。好不好？再一次，不发火，不发火，可不可以命中重启发？不发火。卡蛋啊！想要唐大爱大家吗？实施不发火处置。